生命是一襲華美的袍，爬滿了虱子。前2天在附近那條街上走，地上又有紫色落花了。大樹梢頭飄來一絲淡香，夏意很濃。每年夏天我都想起1939剛到香港山上的時候，這天簡直就是那時候在鹽陽下山道上走着，中間什麼事情也沒發生過，一片空白，十分輕快。石欄杆外生着高大的棕櫚樹，那絲絲縷縷披散着的葉子在太陽光裏微微發抖，像光亮的噴泉。到車站裏附屬的花店買了花，挾着盒子重新上了車，向高街駛來。這高街之所以得名，是因為街身比原街的房屋高出數丈，那也是香港地面崎嶇的特殊現象之一。留蘇孤身留在巴比頓道，哪裏知道什麼？等到阿律從左鄰右里探到了消息，倉皇喚醒他，外面已經進入堪戰狀態。香港中環近天星碼頭有一家青鳥咖啡館，我進大學的時候每次上城都去買半打司空。1954年我住在香港英皇道，1984年我在洛杉磯搬家理行李，看到這張照片上蘭心照相館的署名與日期，剛巧30年前，不禁自提悵望三秋一灑淚，蕭條二代不同時。這不是擺臭報攤的街嗎？方向相同，斜道相同。如果是的，當然早已收了攤子，一點痕跡都不留。但是那股香氣的市集，現在的香港哪還會有？現在街上擺地攤的只有大陸帶出來的字畫掛在牆上。事隔20年，我又向來不認識路，忘了那條街是在娛樂戲院背後，與這條街平行。但是就在這疑似之間，已經往事如潮，四周成為喧鬧的鬼市。上了岸，叫了2部汽車到淺水灣飯店，那車遲出了鬧市，翻山越嶺，走了多時，一路只見黃土崖、紅土崖，土崖缺口處露出深深綠樹，露出藍綠色的海。近了淺水灣，一樣是土崖與叢林，卻漸漸的明媚起來。